咱说杂技晚会呢好看，但是下雪更好看。不是，你作为一个东北人，你这下雪有啥好看的？也不稀罕了，前几天不都飘雪花了吗？那东北人是不稀罕啊，但是对于一个印度妹子来说，那雪就是个稀罕玩意儿了嘛。这最近啊，刚刚移民到加拿大的印度妹子一家，看见下大雪之后，激动毁了。那肯定啊，咱奔理儿想，印度属于热带地区，那几乎就不怎么下雪，但是加拿大那可经常下雪啊。对呀，这打雪仗他们这辈子哪玩过呀，堆雪人咱们这辈子哪见过呀。咱说说又跑偏了啊，堆雪人你咋没见过呀？我见过东北风的这种雪人哈，但是印度风的雪人我确实是没有见过啊，估计你也没有见过，咱一起来开开眼啊。咱们看看啊，嚯，这是什么呢？穿金戴银的雪人吗？厉害不？就问你啊，印度妹子拿出各种具有印度风格的装饰品，堆了一个满满印度风的雪人。白雪公主秒变美丽的印度新娘。图片当中咱们可以看到啊，印度新娘戴着沉重的金首饰，这长长的睫毛，穿着鲜红色的新娘礼服，简直美极了。而且你注意到没有，这连这个鼻环都有。岂止啊，人家雪人还有名呢，叫法拉啊，没有力啊。照片对被发布在了社交媒体上之后就被大家给疯传了，甚至连印度电视台也关注了。报道称呢，加拿大当地的一位女子称，这我的朋友啊来自印度，这是她在布兰普顿的第一个冬天。她那天打电话给我，告诉我她想堆雪人，然后呢她问我怎么堆雪人，我邀请她来到我家一块儿来堆。这样呢，咱们来看看这个异国风情雪人的创作者，15岁的纳维，9岁的妹妹比尼。目前呢，这条推文已经收到了超过8.6万个赞和超过2.1万个转发，更不用说还有很多令人印象深刻的评论了。有人说，黄金饰品是认真的吗？而且你发现没啊，这印度雪人跟咱们这个北方雪人还真是有点不太一样。咱们的雪人呢，一般就两部分组成，而这个呢，是由头、胸还有腹三个部分组成。你别说，你观察还挺仔细啊。看到这组图之后呢，我就只想说，真的是太魔性了，感觉这个雪人吧，啊，下一秒就要伴随着的旋律跳起来了，是不是？不过你这是真着魔了呀。不过咱们看完印度风的雪人，我呢也开始有点期待啊，不知道咱们东北这个大雪什么时候能下起来。到时候我要堆一个东北风雪人，我要跟他来 PK 一下。那你得准备一个大花棉袄啥的哈。整呗。不是，你先凑凑道具啊，大棉袄配二棉裤，这里边是羊皮，外面裹着布。